大家好，我是阿欧老师。今天我们继续聊聊柴犬币啊。柴犬币呢，就是从上个月的时候呢，一直在最高的时候涨啊，从0.009涨，最高的是0.015，对吧？那么的话呢，紧接着就回调啊，回调。那是这段时间上涨呢，是受马斯克收购推特的影响啊。但是呢，从这几天开始啊，就基本上呢已经脱离了狗狗币的一个上涨，因为狗狗币也在跌，对吧？但今天的话呢，突然间就是有一个资金在进来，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就是中午1点多钟的时候呢，对吧？就是13点50分的时候啊，有大量的一个资金进来啊，拉升了啊，最高拉到了0.0013，对吧？那为什么狗狗币都跌了，那么柴犬币的话呢，还没有跌呢？那么呢，我们通过资金层面来分析一下啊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话，确实，呃，它的一个主流资金是有进来的啊，主流呢入了有纯入啊，达到了1577万啊，散户呢紧跟着也进来啊。通过整个的一个资金变化的情况来看，今天的一个这个资金进入啊，大于这个资金的一个流出，对吧？大家看一下啊，在中午的时候确实有一大笔资金，对吧？就是有1600多万，1628万点69万进来，对吧？就是时间点呢，就是13点到15点之间，对吧？那么确实在这个位置啊，也对应了，对吧？就是13点这个的时候啊，确实有一大笔资金进来啊，所以的话呢，它会拉升这个币啊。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傍晚的时候，也就是现在的6点钟啊，就是3点到5点之间，确实啊，就是有300多万的一个出击，所以它跌下来，但现在又开始有主力基金进来啊，所以的话呢，我觉得啊，这个柴犬币啊。这段时间的话呢，我觉得还会有大量资金在继续进来，因为它已经脱离了狗狗币的这个涨幅嘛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柴犬币有机会涨到0.0003，对吧？就是在这个1变成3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大家有机会呢，依然是可以干嘛呢？就是有资金了，依然还是可以进来囤这个币，我觉得机会还是有的，因为通过这个它的一个资金的一个变化的情况啊，确实啊，对应了这个它的一个涨幅啊。那么加上今天的话呢，它的机构啊有没有在加仓呢？10大的一个持币机构呢是有在加仓的啊。虽然第一名的话呢有抛售了2.21万亿枚，但是呢第二名跟第三名呢也是加了2.1万亿枚，还有一个是1.9万亿枚，其他的陆续的加啊。整体来说，我个人认为就是加仓呢依然还是大于减仓的啊。总体来说，但是没有很大啊，没有很大，基本上就是加仓呢稍微大于减仓了一点点啊，不是很多。所以的话呢，它的一个振幅啊不是很大，大概在1%到3%之间啊。所以的话呢，柴犬币啊，我个人认为大家依然还是有机会啊去囤这个币啊，找到0.003啊，不是不可能啊。现货呢，我建议大家继续囤啊，继续加仓啊。然后的话呢，合约的话呢，可以开多啊，可以开多，因为它的利好呢是不断的啊，是不断的啊。这个就是柴犬币今天的一个行情的一个情况啊。我预计就是涨到0.003，然后呢，合约大家可以开多啊，开多。好，那么的话呢，柴犬币今天的话呢，整体的一个情况就是这样啊。另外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的一个大盘的一个情况。今天傍晚的时候呢，就比特币的话呢是有所上升的啊，有所上升的啊，就是大盘呢多方为主导啊。比特币的话呢，就是从2万03现在涨到了2万05，对吧？整体来说呢，比特币呢还是起来的啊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它的一个资金的流入也是很大的，看一下啊，都是几千万、几个亿、1.17亿的啊。所以的话呢，整个大盘呢还是又要可能会有一定的小牛市场还在啊，还在。说到囤币呢，奥老师呢有一个地址社区，就是我的一个奥老师的一个地址社区。社区里面呢，我会
告诉大家推哪些币比较赚钱，而且会告诉你什么价位进来啊，什么位置出啊，这都有。如果想进社区呢，跟着阿劳老师的话呢，也可以进我们的一个社区。另外我还有一个专门做合约的一个社区，这个合约社区的话呢，我们有另外一个分析师啊，会在里面会提供给大家更多的一个做单策略，有止盈止损的一个仓位啊。然后的话呢，有比特币的，也有以太坊的。基本上我们的胜算呢还是可以的，跟他们开单都赚了差不多啊，10%几20%，甚至还有这个几百的都有啊。那就是我们这个合约社区，如果想进来也可以。那么怎么进社区呢？那么这里的话呢，就是阿劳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在这里，大家可以扫我的一个二维码，或者加我的微信、钉钉、电报都是可以的啊。那进社区呢，我最少会推荐10个以上的优质币给大家啊，还有专门的 K 线分析啊，推荐10个，有2个涨个10倍、20倍的，大家有的赚啊，还有一个币种的推荐。基本上呢，我会找到很多的一些好币种啊，让大家跟着我这个获利。他这个会员赚了5倍多，这个会员呢赚了有30多万啊。好，如果大家想进社区跟我们做现货、做合约，那就私信阿罗老师啊。好，那个柴犬币呢，大家去加仓就可以啊。我就讲这么多。